挖掘新闻内幕，挖苦新闻人物。我是郑鸿仪，我是虞美人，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哇哇哇。为您介绍今天特别来宾，首先第一位呢是新新闻的副社长陈东豪先生，第二位呢是这个送餐志工，也是这个书送进黑牢的爱心餐的这个共同作者，以及好，然后还有这个穿透黑暗的天光与阿扁总统书信的往来的作者是我们的张嘉玲小姐，还一位是民间医疗团的成员郭正典郭医师，以及另外一位新闻工作者王实习小姐，欢迎四位特别来宾来到我们的现场。那么想问一下郭医师，你知道阿扁是什么星座吗？不知道嘞，我问过伊的生日，伊讲拢又改改嘛唔知，啊那个签证写的甲登记拢不是，以前拢只有。身份证上面他是写二月十几号的样子，对，但是他实际出生的不是那个时间。那我想问一下，就是说，阿扁出狱之后呢，这个这两天好回到家里了，是不是会比较安心呢？为什么郭医师反而觉得更紧张？哦，因为就我跟精神科医生聊天的了解，当然我不是精神科医生了，他们说重度抑郁症的病人哈，他在最底最谷底的时候呢是没什么危险性的。但是他开始病情改善、体力好一点的时候，反而最容易自杀。所以我是觉得阿扁回来这几天、这阵子可能要是高危险的时候。哎，就是等下给那里绑出来，伊搁要自杀。伊来干嘛讲人生？伊讲嘛，伊讲伊爱替导演做拢做过啊嘛，啊爱替导演修啊修过嘛，啊伊就讲伊的人生最后的价值就是要搁替导演做某件代志吼，要宣传台湾叫做一个吼，有过伊理念、有崇高的价值，所以干嘛讲伊呢？安尼。因来当一同是要自杀的，讲伊来死会当像郑南榕安尼是，顶多是最后的利用价值嘛吼。啊，所以伫中间的时，伫北边中间是几下摆尝试自杀拢失败，因为边拢有人顾咧，迄个监视器反而是安全的，因为拢有人顾。啊，伫台中。啊，伊真正讲提南榕有要自杀啦。有啦，伊真正几下摆啦，啊，甚至伊讲伊看报纸拢看迄个社会新闻嘛，伊跟哪人自杀从欢喜啦，伊就讲哦，够方法啦。啊，有一届我就比讲，哎，过世。一直讲讲讲赞啦，已经找到方法啦。我讲他，你太讲找到要死方法，他加工是好代志安尼。所以伊拢找一个空房嘛。啊，即摆伊转去，我才讲到转来，我转去点都我咧烦恼，讲因为因厝的人无像中间讲有七个人，三班甲顾咧，二十四小时甲顾咧吼。啊，伊伫内面可能人较伊食较无好，即伫外面出来先吼，变做食较好啊吼，要食啥地方啥，啊无呢体力较恢复啊，困得较好一寡。啊，想想咧，感觉人生无体力恢复了哈，而且没有人监视了啦，没人照顾啦。不过以前你厝有老母、有太太、有孙啊，是啊，家己拢伫。啊，这拢老弱妇孺啊，伊那边那时你嘛挡袂掉啊。不是，我意思讲，啊，伊毋是已经是伊迄个啥感情、精神、生活已经较丰富啊。是啊，是啊，是啊。所以我是讲，人精神科意思就是讲，普通会重度抑郁症的人，病人就是伊这时阵上危险啦，毋是讲。一切好转，就一切前途一片光明哈。嗯，是安尼。我在这个时候，我感觉你的讲法嘛有点矛盾呢哈。就是讲伊在这个培德医院重症疗养区嘛哈，不是医院，培德监狱了哈。那重症疗养区了哈，然后他照顾生活起居有七名看护，会按时叫他吃药，然后呢就是你说随时都是监看着他这样子。那这样子相对反而是比较安全的，然后出来之后相对反而是比较危险的。那出来这些不让搞嘛？我们是争取要放他吗？对了，当然我们不能说为了这样是不让他出来了。外籍工当然我非常高兴他出来，但外籍工不让出来，就是一切情绪大好，阿都让他放好起啊，那哈，因为病人是病人，他的想法跟我们不一样的。但他至少出来心情上面会比较有寄托一点吧，因为家人是。对啊对啊对啊，而且看这个家人这个部分能不能压过他的那个忧郁症那个部分嘛。那压过去都丢开嘛，那压不过去。情情讲，我都差不多安尼啊，都，最后利用价值都搞好多啊。啊，蛮不灵，阿丁干妈嘞？阿丁干妈吼，以前我咪讲欢喜呢。伊不是讲，伊阿妈丁的感情真好啦。嗯。嘿啊，所以因两个人的互动，我有当看了爱笑啊。但是，我去陈老师甲问讲啊，有他那个电扫甲你骂干嘞吼？啊，你拢袂讲，我拢电脑骂啊，我看嘛是电脑骂，拢无。都无应，都无啥，都无一挂反抗嘞。啊，陈少就甲问啦，伊讲，我总是爱互因太太有当当管啊，对无吼？意思讲，因太太怎啊管？啊，伊嘛感觉，我问个是，伊过比较笑呢。所以我是感觉，因人阿婆感情吼，这是一种表达方式。啊，太太怎么办啊？啊，就当然没当没使啊。我有当我听我就看算啦，卖天，不是，
人阿公婆有机会来甲看，咱都卖搭做电灯泡，我就一听我就出来，所以详细面我是无听到啦。但是我有听过一两届啦，有开到较激烈啦。啊，侬甲骂什么嘿？当然骂家庭啊，有啊用语较开到对的啦，较香啦，开到。哦，比如说，哎，你转述一下，好好玩哦。我就盖到一条把刀嘛，对，我叫伊提块拐杖，啊，伊不爱提拐杖，伊讲一直讲很无尊严嘛。啊，结果去跋倒嘛，因为伊若脚夹一起脚夹夹，真就跋倒嘛。伊若要开门，啊，就跋倒，然后你门边跋倒嘛。啊，即个跋倒蹬一下身，歪吼，真严重就对啦。啊，就这边就他脚在开某讲嘛。刚是我讲啥，我袂记哩啊。反正因某听到的意思讲，我咧感冒，我咧重感冒，人讲我啊，等今两下才去看啦，你搁较出一个节目安尼就对啦。啊，就讲说，伊就讲恁祖妈要夹倒来个台啊。林州嘛，我就我那阿在这遐嘛，我阿总统讲总统冇出招啊，干嘛啦？可能因阿阿我就是互动，夫妻之间的默契，系啦，因的默契啦，这等到黄老师甜蜜的，他有可能加多个台，就他有可能嘛。所以他其实，在入监前跟入监后，他们夫妻互动的方式还是都一样。他们在享受入监前我是唔捌，激烈的感情。对啦，入监前我是唔捌啦，因为当时我捌伊，唔捌我啊，就伊总统啊，我是。小老百姓啊，互啊入来了有一半该安尼啦，真的啊，入监前他们就这样互动，对他们长期夫妻的互动就是这样，就是他为什么后来在当总统的时候啊，他很长时间都在办公室工作，就连他总统卸任的初期，他也是在他自己外面的那个办公室都没有回家，运动器材也放在外面，是因为他觉得回家就要听他老婆念，他老婆就会一直念，一直念，生活上面的大小事都会念，然后他为了耳根清净，所以他。后来很长时间都在他外面那个办公室，然后又要运动也是在外面。他说当时买那个运动器材的时候，然后跟他一起买的人就会说：“哎，总统，那这个是要放家里还是要放你那个管前路的那个办公室？”然后总统就说：“当然是放管前路啊，不然放家里哦。”那嘉玲可不可以请教一下哈？您是当时在想着讲啊，要上餐给总统吃？基本上不是阮家己想到啦，是迄个伊不是突然去用刷去台中干干嘛哈？啊，那时候其实很多关心阿扁的人哈，或者是社团，他们就积极在找说，那他的餐点怎么办？因为其实伊唔敢食内面的饭，为什么伊唔敢？嘛唔敢食内面的水，这郭医师应该很清楚。伊家内面有黑洞，嘿，因为伊关无寡顾人身体落差差见人家侪，哈啊，里面的医疗其实真的不。就是说医而不愈啊，点了快出去啊，未好就搁甲带回来，甲救回去安尼。那他也会担心，他家人会担心，大家也都在担心。所以他在监狱里面的吃跟喝都没有正常就对了，不是没有正那个因为不敢吃啊。啊，对对对，就是说他不相信我们还没有送之前的情况，我们就比较不清楚。那我们送了，开始送就是去台中了后，大家在咧催啊，催了。因干妈讲，阮可能有法度做，啊，就请迄个家属哈，甲阮问，甲阮询问，我们说，后来我们决定说好，那我们接下来。你们原来是什么机构？我们是文教基金会，大地文教基金会，台湾大地文教基金会，我们就考虑了蛮多因素，因为其实这款的代志，不是讲一两个人能做得来的，啊，要做外久嘛唔知影，所以讲阮人手、脚手有较济哈，啊，所以阮讲好，啊，不阮接起来呢，啊，大家其实接到的时嘛足惊的，因为阮根本都唔知伊食啥，而且哈，迄是一个责任，啊，佮。他可能我们必须要承担一些风险。那风险是什么？风险就是说不知道万一他跟我们说他吃了什么东西出了什么问题。对，那所以其实在开始的时候跟那个中间会有一些摩擦，他们可能也怕我们，我们也怕他们，这样中间吧，我们是这样猜啦，因为有一些规则就是很乱七八糟的，我们你在那边都要遵循了，对啊，比如说，所以在接到，对不起，我问一下，在接到这个 case 之前，你们并没有做过监狱送餐的活动，没，OK， 好，啊，然后因为身体就歹嘛，所以我们的就利用这个餐点来调养他的身体，啊，因为伊的身体其实讲迄个医药已经到了一个极限了啦。那讲较歹听，也是讲无有益啊啦。哦、嘿，也是讲用迄个膳食来调理他的身体。OK， 嘉玲他们送了什么餐呢？哈、哦，这等一下可以来看一下哈、哦。大家对送餐都很有，很有那个餐点内容很有兴趣。对，来，我们先休息，进广告。
看起来都不错吃，很家常啊，很家常，可是我不知道，好像它有一个力量在里面。你来看图说故事一下，我以为啦哈，这是送给阿扁吃的餐嘛，这应该是木瓜，这应该是芭乐的款，好、哦、水果啦哈，你们大概都会放两盒水果嘛哈，对，不是，这是青菜，这是汤，这是饭，这是另外一道菜，结果我们在那些下，对不对？啊，还有一瓶水，好、哦，哦，他水不敢啉嘛哈，对，那你搁看哈，这是另外一餐，这是鱼仔汤，这是饭。啊，这是青菜，这是青菜，这嘛是水果，你看他都无啥肉哈。来了，我念一下啦、哦：苦瓜排骨汤、清蒸海无锅鱼、炒花椰菜、咖喱跟白饭，这是午餐、哦嗯、晚餐是馄饨汤、菜包能、大爱薏米、炒丝瓜、倒灰个北奔，哎，都是台菜。你哪被跨菜单只有送餐周报，哦、每一周会有一个送餐周报，然后点心也很多哎、欸，你这样子一天是送几餐呐、啊？因为点心有小番茄、奇异果、蛋糕、菠萝面包、奶油面包、奶酥面包、玫瑰花果茶跟奶茶，这是三顿啊，中包啊。三顿中包啊，一盖招两，一天招两抓呢，就是中昼招一抓，下晡傍晚搁招一抓。那、啊、你们这样送餐几天？啊、隔天的早餐啊呢？你们这样送餐几天？几天你我不会算，就是一年八个月这样子。每天去的。每天桂林到红台天龙马爱去啊，这样子要用动用多少人力啊？差不多要20个人哦。要轮流对不对？要轮流，因为有的人在上班呐、啊嗯，啊，有人家己在做生意啊，无法度讲转播。哎、欸，刚刚就爱食薏米呢，我看你定煮薏米。阿扁爱食啥？台南人。台南人的物件，伊爱食啥？其实我家开始我唔知影。嗯。你家己也要安尼，啊，想讲台南爱食沙白鱼，我就煮沙白鱼安尼。啊，一开始就是自己家里吃什么，大致上就会煮什么。啊，看台南人爱食啥，就煮台南人爱食，像你讲薏米、黑马西。嗯。啊，一开始我们是听到人家听说，我自公传说说一爱家开始，哎、欸，那个沙白鱼的开那个贝鱼贝，然后我们就煮那个沙白鱼鱼贝给他吃。啊，一直到后来。我们有一次，他就说希望特荐，就当面跟妈妈感谢。然后他们进去的时候提讲到这个沙白鱼的话题的时候，他就说：“哦，沙白鱼的鱼都想喝啊。”主说不会，就说不是吗？阿扁也讲的呀。对，因为啊，当年沙白鱼是鱼都想喝。然后那个家就有人爱吃金鹰啊，大部分把这个信息有误、嗯，对不对？对，回去那个人那个志工就被妈妈这样子。嗯嗯嗯，好，阿姨爱吃爱吃沙白鱼的鱼，那个鱼肚，哎，鱼肚，煎那条，煎那条，对。哈，对，阿哥想，哎，地豆汤，地豆汤，那个是无意中发现的，他没有跟我们讲。其实我们去特见时吼，就想要改问讲你爱食啥，然后他都说他很客气，拢讲拢好拢好，恁煮的拢好，安尼啊。地豆汤这是无意中发现的，就是说我们在送餐的妈妈自己各自去准备嘛，不跟互相联络，讲你被煮啥，你被煮啥哈，反正各自发挥。然后我就刚那个整理这个日记的人就说：“哎，今天是有地豆汤，明天有地豆汤，哎，要怎么好几天的地豆汤？”然后他会想说：“哎，是有蹊跷。”然后一个问隔天要煮的这个妈妈说：“哎，你被煮啥汤？”哎，然后地豆汤，嘿 ，bingo！ 大家都发现伊爱食地豆汤。嗯，是好像有那种心电感应，我不知道你们相不相信，但是就是真的有那么一回事。会不会是地豆汤回来的时候，其实都喝光光？不是呢，啊，不是安尼呢，啊，不是安那、欸，就是不约而同大家拢煮，啊，结果迄天去特见的时阵，家己问讲，这豆汤好食无？伊讲好食，好食，就是他喜欢吃，还有夫人喜欢吃。哦、有时偶尔他那个夫人，他每个礼拜六都会去看他，嗯，他偶尔会跟我们说那。请星期六煮一个地豆汤啊！哦，他很疼他太太啊啊！可是你们煮进去啊，真正讲有人要甲掏，其实也很危险，对不对？对啊！啊，所以伊比敢有检查？有啊，银针啊，是吗？那、对讲哦，其实这段我嘛是最紧张的，我因为进去的时候他会在我们面前检查，就当着志工面前检查。嗯然后一开始 对一开始我们以为这样检查之后就送进去，后来才发现原来他进去之后又再检查一次。嗯，嘿，所以说我们看到目送着他送进去之后，这段路程之后他做什么事我们都无法掌控的。哦，啊，他怎么检查？
提低啊哈，晓晓晓晓啊，看科员伊白工伊嘛是咧轮流检查，有诶都。晓看内底有啥物夹带无？吼。是。啊，有诶都。看他们自己的心态，有的都是弄得整个乱七八糟，因为他是重度忧郁的人啊，根本得不上面食欲哈、嗯。那我们会想说把它摆得漂亮一点给他吃，给、个几条的起拢，黑阿爸讲黑的起拢变作油崩起呀。对啊，那就这样子，所以我们不知道后面的那个程序。那他们是有带那个头套式的摄影机、全程录影。一开始我们以为说。他要给阿扁看，让阿扁放心。他们也是这样讲，啊，我说那我们也要看，我们也要放心，啊，结果后来才知道说，原来那个我们都不是给我们看的啦，是给上面的人看的。哦，嘿，啊，伊遐的时阵，过无外久了的出现一箱银色的，不是银色，是银质的筷子。啊，拿球双节棍定哦，连啊连的安尼，嗯，底下晓晓晓，嘿，用银筷。那这样子就不会把东西搓得太烂了，对不对？还是一样继续搓，还是一样。只是说，它真的是纯银的，因为它遇到热的时候，它会比较软。嗯對 嗯所以我们才知道它整根就是银的这样子。它、哦、应该是跨电器的了哈。就贵哦。刮痧时代。以前不是都用银块试试看有没有毒吗？那个只有氰化物才会对银产生反应。对，其实非氰化物对银是不会产生、是这样子啦，他们科员。在检查的时候，他们，你感觉他们蛮别扭的，所以讲应该给嘛，怎样这根本都不好，要点到根本都是做样子给人家看的，或者是说，我不知道是什么心态啦。他们科员自己觉得很别扭。没有啦，可是我觉得有一种有另外的说法啦，其实也给了通融，否则的话，对我预防来讲，这是多一个风险啦。是。对我预防的管理来讲是多一个风险嘛？我要让你从外面送餐，我其实万一吃出状况来，请问所以说我说他们也会怕，对，可能他们其实压力也很大，对，但是他们更怕阿扁。问题是说为什么要拿银筷子？这个如果说现代受一点点现代科学的训练的人，或有这种新鲜科学知识的人，觉得这个根本就是行不通的事情。可是他们为什么要拿这个来做？所以他们那个科员自己做的蛮别扭的。所以我们这方面我们就不太去质疑去为难这些科员，就让他们去做，因为他们有上级，然后丁西官也是也西官不一定啊，不来讲，一般来讲受刑人是没有这个待遇的，对，可以送啊，可是他有很多限制，不可能每天让你送、啊。比如说，如果你送鸡汤哈，一般来讲就是一般的状况，不管任何个监狱这样，你家属送鸡汤进去哈，就科员要先认扣。不是，它里面不能有骨头。嗯嗯。然后你直接给吧，你好，是要把那个骨头剔掉。因为要挖里面，怕你里面夹带东西、啊。也不是，不是骨头可以自杀。他认为说你那个如果有刺，啊，为什么像你看在送餐的时候，一般监狱不收鱼，一样的规位有那个刺，他要怕出事。监狱里面想事情是想到很极端的。啊，比如说你送一个西瓜进去，嗯，啊，你就两种选择，一个是你在里面买的，你在里面买的，要一种呢，就是你要切好的，嗯，你不要整颗进去。对，所以他有很多想法会跟那所以这一年八个月他都是吃台菜，没有吃什么美国牛排、北京烤鸭，没呢，我没做的，我有做碗粿好用。亲手做的碗粿，嗯，好。我感觉美国牛排还可能那、啊、北京烤鸭变来恁公这边干海。你刚刚说到水果，就想到我们那时候规则还不清楚的时候，就是像说我们早上拿了玉荷包进去哈，连来鸡嘛哈，可以；下午拿了龙眼进去就不可以。他说为什么用包起来，我就。奶鸡嘛是包起来啊，对啊，所以就无所适从嘛。啊，从奇怪呢，连令来宾独了也像唱糖衣瓦哥这样唱下来，我都不知呀。请您上霸掌鱼，他一定把你打开。对，他一定霸掌，他一定会戳里面看。他一定把你打散。对，连一定会变油饭。那水饺也会，包子也会啊。所以。包一般受刑人的水饺哈，包是被戳破的。对。哦。你今天送餐这项科员有关系啦。你来变带来临终的心吼，一惊一枪杆子应该害嘛。还有之前还有发生那个阿扁，谁改？伊来枪杆子演来北龙，台北龙总的心嘛，哦，不爱来嘛，哦，他一定给他上来，所以惊去用害嘛，哦，他说不相信龙，不相信龙总，所以告龙总心，所以东西我再借助来个帮忙，嗯，然后伊都唔食唔啉，嗯，就伫北龙开始的，啊，要一两天两三天了，那个我都安排。那他相信什么医院？他是相信希望是马街啦，马街是那个长老教会嘛，哎。
啊，伊个上无爱就是龙总嘛，啊，叫我上来龙总。有啥物对龙总就无信？伊讲伊做立委，啊，去做总统时，吼，迄当时伊敢若咨询，伊敢伫官，我才委内。龙总算军方诶，军方有修理着啦，所以感觉讲食人毋知安怎吼，会较害无咧。哦。啊，所以来枪杆子烟了，伊都毋食毋啉嘛。所以这叫枪杆子烟啦。对啦对，迄东西。啊，所以东西叫贵龙总是很重要的。他是认为龙总是跟光部这样过来的嘛？什么时候龙总叫枪杆子医院呐、啊？他是军方过来嘛，因為退伍会嘛。啊，伊唔知唔知啊，柯文哲在带方向上来，啊，伊腰两三公啊嘛，体重降了，我记得六公斤左右。可怜哦。唔食唔啉嘛。啊，柯文哲改安怎讲？啊，不然迄方向上就甲伊这个靠个电话啊，现在甲北京协调啊，卡登法务部同意讲，外送。啊，所以东西变成江志明。啊，加郑宇秀、台北区议员，啊，加陈志忠，因轮流咧上啊咧，所以最开始上去的，枪杆子啊，那上去三种咧，三种是枪杆子中的枪杆，对啊，更可怕的，枪杆子乘以三，枪杆子乘以三，越三种，接下来，不断的听我，他有问的，枪杆子医院，好，问一下郭医师。看阿扁的都是狱方的人员，还是说是那种表现良好的受刑人？要表现良好的受刑人，而且能够乖的啊。在中间的话，就我了解，大很多是那个烟毒犯，还有那个强奸犯那种性侵犯，强奸犯就是来顾阿扁。不，对中间的比较多了啊。自己来顾阿扁的，他们经过选择是什么人，我就不知道了。但是听说中间关的比较多的是这种犯了。那有跟阿扁不是独居吗？独居，但是他九个人，一开始九个人照顾他，后来变七个人了、啊。那这些人当然是一定有这种成分嘛。不是，你的意思是说，中间烟毒跟强奸犯比较多，但是照顾阿扁的人应该也是来，如果从同样的那个 population 过来的嘛，应该就是这种比较多嘛。因为人家公公他那个中间关的很蛮多是这种。不，因为他们各个监狱本来就是烟毒犯跟性侵犯很多，而且他们回笼的不是啊，你可以找那种什么伪造文书的啊。可是因为他被挑选去的，说不定是因为不一定是犯什么罪的、啊。说实在，毛贵对阿扁也很头痛啊。嘛惊出代志啊。所以你不能找太短，刑期太短的，你点点换。所以他们通常会选中长期的。啊，他然后一定要找，因为他那个需要看护嘛，所以一定要有看护执照，大概都是丙级看护室的执照了。啊。他这个也是顺便做政令宣导，比如说我的受刑人是可以拿到看护执照的。但是如果他真的用到烟毒犯会比较奇怪了，因为烟毒犯的六届，说实在的，我们的包括阿扁执政期间哦，大概都没有能力完全改变的。所以哦，你感觉即便是你迄个病医，还是你感觉内底，伊拢感觉有人会较害的。对啊，因为事实上。伊就刚好传出我甲问啦，因为我听讲有人甲迄个伊个饭内面甲配菌了嘛吼。我问阿姨就不予答复啦，不予答复。你若知，我听人讲嘛，伊讲因迄味有味道嘛，我听人讲啦，所以问总统讲，总统是毋是捌发现过即个代志，讲你的饭吼有人甲你配菌了，甲你酸椒吼。酸椒。我听人讲，都是听说的啦。啊问伊，他伊意思一直讲卖讲这样的对吧？啊，我也跟我发现。你卖讲这是讲惊伊去用修理吼。你别让我干些西嘛，我就讲啊，哎，我唔知啦，说我怎么可能？我是据实这样讲啦，我问伊嘛，我听人讲叫人问啊咧，哎嘛，佮发生迄个蚂蚁代志嘛，当然拢否认嘛。啊，算我看到伤口。菜里面有蚂蚁、啊。不是，困的所在叫高压打干咧啦。他身上北所的时候啦。身上被蚂蚁咬了一个洞一个洞。对 对, 對，啊，身上有啊。贵了八架嘛，我记讲贵了八架。蚂蚁会咬人哦。会。你来困关山底看嘛，那不是迄款特殊的红火蚁迄款嘞？你这款好食，又咪咪白泡泡。我没有问白痴问题，我是说会多到要，通常不太会，那样数量很大才会咬到哎。是啊，这点我问一下，伊就讲无这代志。会霸价的来宾，所以人讲因讲都无这代志，所以因不要阿扁案件讲做被迫害妄想症。阿扁讲，我到被迫妄想症，我都出去用假，他被迫害妄想症，我都无妄想。而且感觉通来对吼，这个牢房里面不会有那么多蚂蚁啦。不晓得，因为台北看守所那个看守所很老，那个看守所非常老，那个是很难讲啊。但是通常如果发生这种状况的话，他们对阿扁那时候的限制当然非常多嘛，尤其在北所的时候。但是他旁边一定都有同寝室的同学嘛。一家人家嗨吼。
是不是含伊入去了有食药啊？但是伊的病嘛愈来愈严重有关系。伊的面色伫咧变乌去，人伫起去时阵，伊我讲真侪人拢会怀疑啦，拢会怀疑啦。啊，后尾又发生迄个阿提文事件嘛，讲迄药好食，食一两年嘛，啊拢无法讲嘛，好、啊，所以问这些。他那个药会有副作用，对，任何药都有副作用啊，即使水也有副作用啊，聚磷酯嘛，写水中毒啊，一样嘛，任何东西都要适量的。啊，所以食药无甲通知，无甲讲，尾啊，因查某囝看到讲，我即个阿提文，啊，我食偌久，食一两年，啊，才怎讲？啊，那个副作用是什么？副作用有人讲食久的精神上的问题啦。那我是感觉讲，其实那个药我自己，我曾经生过病哦，我嘛暗时袂困醒嘛，是靠那个东西来。压下来，所以你讲以正一户哈，其实两个意见呐。有人认为是下等下药了，抓紧了；啊，有人认为说啊，阿片里面听到做番贵几剂，你不用这药是一片贵的困难的日子。那那个药是谁开的？听讲是桃园医院，桃园医院已经开的了。啊，已经开的时候，以前我就是管的讲，你尽量拿来看得掉，唔讲啊，你真的药安怎？那个医生就低头讲照。继续用啊！而且我们不是有一个期限，用药期限嘛？不然那这个开的，比如讲一个月当时开的，你去看就开一届嘛对。啊，我问苏头的副院长，讲安尼啥开这个个？啊，出来讲，因为医生就是拢低头嘛。啊，所以不管他不得医生，你现在药啊问讲你 OK 无？你讲 OK 就开低头啊。他说已经说过，真是他很无辜啊。故意是恭喜来吼，北监呐是便宜呐，是不是个害吼？老实我们不确知啊，哈，不确知。可是我觉得阿扁他的辛苦在于，他活在一种很不安全感的情况下，你自己做魔鬼。我想应该不至于去害，因为害大条代志对不？我想应该是不至于，但是要有记录啊。对啊，当事人一定会怀疑，而且他身体一直每况愈下。是。啊，所以身体整个这样崩坏，就是。对啊，我第一次看的是脚手拎起起嘛，面乌乌嘛。人安尼，干那袂是咧喘喘喘。所以我第一次去，我困着入去嘛，我来困着讲，这刚刚是 shock 的前兆 ，pre-shock 嘛，啊，个黏黏嘛 ，shock 别人血压黏低啊，关节黏黏。什么叫黏黏？都让为了汗呐，汗啦，那汗手汗啊，手汗啦，因为他手汗啦，关节黏黏嘛，那为了水气就对了，黏黏啊，那汗有无吼？咱流汗吼，不是水哦，是有分泌物啊，黏黏。他说：“个人怎么电脑工，有点像 shock 前兆，所以我们在出来讲阿扁随时有生命危险，因为一个人会突然。”休克，系啊！啊，我有提一个机器去量哦，伊的交感神经是95，比咱的副交感，交感比副交感是95:5啦。那你半天开始平衡嘛，差不多是50:50嘛。啊，啥作用？啊，伊就处于一种紧张状态嘛，人不舒服一种经历安尼嘛。啊，那所以当有一次好像讲说他是政治废人，他听说打击也很大哈。啊，就是因为我给他看一下，变下类型，所以人家讲出来个人讲有废人啦。就是根据阮家做身体检查，安尼表面上看安尼啦。不是，当然阿扁都其实前面做大冲击，讲你讲我肺炎对不？他当然很冲击啊。不是，95:5是交感比副交感，副交感对不？是。阿你讲，伊是一直处在很紧张。我讲你迄东西，很。所以根据恁机器手，每次讲咱若拄着足紧张的时候，你会脚手滚起来嘛？对。所以伊是防卫就对啦。一处不舒服的状态啦，情绪，比如讲你若三脚你无困，你嘛是就行的呀。啊，意思不是讲迄个24小时给他照着光，有啦，但就是让你晚上睡不好，你起来嘛是一定惊吓嘛。啊，所以手机照灯光嘛。啊，什么人伊比较看伊上欢喜？因家人，尤其孙啊，伊上爱看刷孙女。囡仔嘛是真欢喜。我感觉上爱看就是孙啊啦，啊第二应该是太太啦，啊第三可能是。上爱是孙啊，孙啊！我看伊看孙啊，安尼笑甲咪咪，安尼笑甲第甲往上翘，就往上翘。哎，太太是嘛都欢喜哦，哎，啊，太过来。你做嘛那个台一个笑出来哈？那是爱，那是一种爱的语言呐！你我们个台是水肿来啦，水肿要看啊！拿着嘴巴的刀啊，这是好可爱。台中监狱，好。这个门脸吼，听伊讲是伊死是伊家己写的，是也不是伊写的啦，伊写，但是伊毛笔是别人写的，但是迄个内容是伊作为创作，是吼。这是伊的啊，这个台中监狱睡的房间，对，啊，这是伊的书桌，看起你家，啊，叫做电热器，啊，这是伊的眠床嘛，啊，够蛮大吼，好，可能来这往来有蛮一块，好，这样，啊，这是。啊，这个他的房间，
有受刑人话的话，他讲伊上爱的这把，因为有曙光，看得到希望，对不对哈？但是这把伊介意啊，但是伊要出狱的时阵，伊要保外就业的时候，伊袂当炸炸的，因为这是建立来的财产。好，我嘛这把上趣味。这帮吼是阿扁啊关的所在，达到迄个门落里家嘛吼。阿扁啊关的所在外口有这个啊花园啊吼，啊水上阁有他互伊种菜咧，所以伊家号做真爱花园。但是我的意思讲，伊这环境看起来不差呢。那是最后才安尼啦，进前头前去四年、四五年都做日子蛮贵啦。这是后来到。那是尾啊吼，大家安尼那个把这个事情曝光出来了吼，啊马政府挡不住这个责难嘛，啊佫当然我就拜托。那个美台美人一挂学者啊，透过美国那个一挂国会议员施压啦，有，包括那个亚太。我记以前是拍的写字。拍的写字啊，所以当初找我就是也串嘛，因为我是呼吸治疗科嘛，所以陈道之第一找柯文哲嘛，伊讲柯文哲是重症，啊，佫有媒体知名度嘛，好开始吸引媒体嘛，啊，第二就是找我，因阿扁拢串嘛，感觉随时要砸开，要断命去，啊，我佮看我来讲，我都是因为引起的，那个啥。那个胃酸逆流嘛，知识。啊，所以我讲，总统你以后别再拍个下字，啊，就赶紧退，倒来以后回来呢。啊，所以以后无拍个下字。啊，那真正讲要下字是别再食百岁拍个，就讲一寡个，胃酸逆流应该注意的事项，啊，了就 OK 啊。所以我就讲，我甲教安那避免胃酸逆流的时候，我就失业吧，因为我都无需要啊。阿扁也就好了。不过老实讲，郭医师吼、要做这个工作，确实要有很大的勇气。啊，你得多少以医院任职啊？台北荣民总医院，枪杆子医院，枪杆子医院啊！啊，就是因为去啊枪杆子医院，惊到要死，惊用害嘛，所以当时我就我冲入去嘛，因为我无拢从医疗消毒名单里面无我嘛，啊，等于我听讲我变起来再用上来，啊，我就随冲入去，啊，我穿白衫，不然甲冻着，啊，我就滴，啊，就阿变搭发飙嘛，伊讲伊我到家伊要走嘛，伊要走，袂当走嘛，啊，伊就伊搭啊变做干呐，我当还没对话呢，因为我进前伫别所看过伊两摆，啊，所以民众人拢没有办法，变成我不信任他，不信任，但是他只信任你。对，所以就是我协调，爱我加入医疗团队，他就是马上打电话请示荣总院长，啊，同意，啊，又去找参谋长，我替安排了，伊只勉强住下来。好，啊，病情，等一下我们再来讨论，好了，先休息一下。啊，我陪睡是你，我陪睡你，惊到要死啊！我连个荣总院。以前我们知道阿扁也在搞哈，会写诗哈，歌词。这是阿扁也写的。等待天光的会长，啊，我甲念一下哈，用台语念。伊写是啊，寒夜稀微无地藏，啊，高顶暗淡全无望，花影依月照沙滩，夜塘悲歌飞入梦，梦中静盼水醒找无人。乌蝶乱飞，浪花香；乌龟佚佗，水莲香；乌鸡合照，自由港；花海迎风，西沟旁。蓬莱龙君，望醒目眶红；思念江都，难忘迄个人。独守空房，三年过五冬；大船入港，牵手唔敢放。等待天光，日头疼花长。感觉拢真悲吼。会长就是尹太太啦。哦，所以太太对他对啦很重要的支撑，心情你够崇拜，感觉伊安尼吼。伊讲等你出来时，要去听迄个会长，要保障尹太太。啊啊啊啊！所以无安怎要甲社会倒伊嘛？啊你，你对头啊开始要啊这个帮忙照顾阿扁、医疗阿扁，到现在你感觉伊身体？就快速的，对，我感觉滴恶化下去了。我第个礼拜都看下先咯，过一当还没隔着窗子当灯光局长啊，是啥物？过一当讲哎嘛，这样呢，这样蹦不跳呢。啊，李英壮滴切嘞呀，滴切嘞。是。那个急转是什么？他个歹去啦，像李英壮第个伊潮州先咯，伊讲奇怪，等下他去变数，等下他门一点他淡淡嘛呢，他早讲伊潮州，啊，家人讲。家己唔知哦。家己唔知。哎，你有陪睡对不对？陪睡是第一天去营中的时候，惊到要死嘛！伊惊去嘛，伊惊我人家害啊是安那嘛？我咧讲我不中当，我陪你啦，吼、哦！我爱困外面，吼、哦！啊不，伊较平和啦，先吼。伊讲困外面啊，伊讲
爱困涂骹啦。伊讲伊里内面是困涂骹啦，吼、哦、啊一点三八平要，一点几平，吼、嗯嗯、啊个电力就光光啦。我总讲，那要是一点三几平，我住因外面是客厅嘛，吼、嗯，我无就讲用钥匙锁啊，我困来，但是我涂骹我当困，吼、嗯哦，意思我含你。白天你困大高，唔困大高的嘛吼。所以他在榕树睡地上。我一困眠床啦，我是讲我本来讲要当外面陪伊嘛。哦。啊，伊就甲开玩笑，伊当时较好就甲我开玩笑讲说，伊伫内面是困大高的啦。嗯。讲好种种，然后我陪你困大高呢。啊，所以唔是我第一暗地也拢困大高啦。啊，我困大高的时候，我就为着要求证，我就甲迄个护理长讲，你甲迄张相，我马上跳总统看，讲我真的困大高。嗯，所以叫翕相，我唔是咧自拍咧好耍咧，唔是，我是要翕我看讲，我真正可以放心困两工啦。嗯嗯嗯，啊，困两工了，第三工我要困到家时，白天都无法困啦。嗯，因为我都变英雄啊，你看啦，不知你看讲我困到家，因感觉他变安尼去啊，所以无法困到家。嗯嗯，啊，讲我但是总统即马是白天无稳定啊吼，啊，佮灯佮有尿道发炎啥物吼，小可有烧吼，有哪代志我来通知。嗯，叫我一定要回去，夜晚我困就对啦，我就回去，第三暝我就回去啊，去开门。阿扁也烧到三九度啦！哎呦，为什么？尿道发炎啦，都啊，你都有家讲发炎啦，伊毋是会处理。对，我隔天刚来讲，啊，他烧到你无甲通知，啊，就嘿，安尼啊，我无变啦，都无甲通知，都无甲通知啊。嗯。啊，伊有通知别的医生啊？对啦，医生会处理，但是无通知我啦。哦。系啦，啊，我想安好啦，过两暝了，阿扁就较安心啊啦，所以住来。嗯嗯。所以不会困两暝头壳啦。所以其实是精神让他整个。是，我是要让伊还安心讲。你有你那代志，我困到困外边。你个代志发生，我是冲入去。不是我的意思说，他整个病情急转直下，就是因为精神受到影响，对不对？精神、身体都受影响了。为什么他在里头的那个脑会萎缩掉？脑萎缩不是在溶肿萎缩了，我们现在原因不清楚了。嗯。那个神经科因尾啊讨论，可能就是讲，一寡个监狱条件给我变安尼，伊24小时灯罩嘛，所以等于不过昼夜循环嘛。陈春生，我去查文献讲。全世界无这病例的，包括纳粹时嘛，无讲一两关二次休息安尼吼，内面。顶安尼个少。嘿，就二次休息啊，二十三边。不是，正常的监狱会也有关灯不是吗？都好。正常人的就是因为阿扁是有政治的因素在里面嘛。那我就讲监所他也很怕他出事。对啦、啊、所以他就我如果是都怕他出任何事情的哈。嗯。那如果我是关灯的话，我那个监视器看不到嘛，所以干脆我就让它有灯嘛、啊。所以它长期在24小时没有昼夜。那如果我们监所对这方面的理解其实是比较弱的、啊，就是说你长期24小时都有灯光的情况，对受刑人对会是怎么样？就今天不要讲阿扁啊，换成任何一个正常，大概都会有一些状况。那这样给他照几年？我们四年过。陈春生有找一个文献哈，上厕所全部啊，全部的。监所是一定是这样子，因为监所这是科技造成的。因为我问伊阿扁讲，伊当时进前为着什么都本来投案时候去用关的心啦，嘛无安尼啊，干那因的巡逻的心态，甲你看这个男人够男无，嘛无甲你照因的啥。无监视器嘛，你当时无监视器无需要嘛，只要有监视器都要开电费嘛。哇，开电费我都怕咁在。都是一般的电费啦吼。啊，柯文哲有去看，先讲，伊才出来才讲说，24小时被登着，嘛柯文哲讲出来，你一传黄总，黄总这样子在边看内面的监所条件，不是谁准许他们这样对一个受刑人？先不要讲他是陈水扁，全堂都这样子。啊，柯文哲出来讲了，伊讲24小时登着了，又奇怪，啊，边个把电话卡特别卡坑一款呢？全台湾的监狱都是24小时开灯哦、喔。没有，可是大多数的时候，大多监狱哈，因为就一般来讲哈，每一个设防都会有一个不成文的一个你说是房长也好哈、嗯、那通常讲大家要睡觉、嗯、所以时间到了他关灯其实没有问题，就是在房间里面的灯是会暗的，其他人没有这个走道上的灯是亮的，因为你监视器会照整个走道，如果你要闹事什么你会冲出来嘛、嗯、那所以至少在设防里头应该灯晚上是会关的嘛、嗯、那可是阿扁的不是，你想看看哦，你想一想哦，他灯照他4年多、嗯、对不对，然后他怀疑饭里面可能有人配脆呢，还是有人给酸溜，或者下毒，或者医生开给他吃的药，吃了1年多都不知道，他没有跟他讲说那是什么药。哎，我跟他讲，好、哦，你看陈信宇发给你了，陈信宇发现，他脚结果他脚很固，嗯，然后边有高血压的个加，嗯，冇一个发生高血压，百几只，哎，伊讲他有可能朋友正高血压出来，嗯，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你看他处在多么不安的情况下。精神上的折磨，啊，佮因定来会加迄落啦，因也是无怪像因会加黑啦。啊，侬加黑，甚物说？我都把看过，我恐怕都叫黑掉啊，因为啥阿扁也都，
精神科医师要问阿扁啊，看有因家族有一挂精神上面有病史有无嘛？要调阿扁的病历嘛？吼，啊，伊倘好要做鉴定，讲到底阿扁啊来严重，要鉴定看到底是真的假吼。啊，要阿扁啊，伊讲同意说他去调台大的病历啦，甚至他以前读书时代那个学校的病历，阿扁签同意书嘛。嗯。啊，那照讲照正常程序，这会当签，就是爱写报告出去，哎。到咩北京中间反正就是行程流程嘛，差不多讲啦。哎，迄个做嘛意思是讲越快越好啦。加一句越快越好，阿扁就想要讲马上给伊啦。嗯。啊，就意思讲要签别纸给伊交给伊就对啦。嗯。啊，这个对话去哦，因一个别人听到啦。啊，就讲。什么人听到？就监狱的人啊。哦。那澳洲监那弄人对立边啊。都有借户的。有借户嘛？录音啊，就讲有这代志。啊，就问阿扁讲，一张你签一张立单。嗯。阿扁讲无啊。阿伯讲，他无得袂听你讲，你要签吗？阿大兵讲，你都做同，我来签都同步。对待，我变数个签个无，对待，那就对啦。嗯，阿得个签安尼，阿些东西。个派就对啦。个派啦，阿当时拄啊离营中冇第二工第几工嘛？第三工，第几工我袂记得啦。我现看你讲，因三四个阿兵安尼吼，阿兵行开了去，我来冲入去知无？我讲你袂使对总统安尼啊，好歹又害总统啊。嗯。阿变做讲说。本来我入去时，我当包包放在边啊，迄个沙发顶管嘛，啊就是讲叫我包包互敲啦。边个看？边个看？看有一张纸无啦？并无啊。嗯。从此禁止我拿包包进去啊。啊，所以我伫现场看因甲阿边啊吓啦。哎呀！啊，所以无甲阿边啊惊惊到要死啦。哦。你讲你啊，因几啊人？你不至于打他吧？不会打，但是迄个气氛你都迄落。啊，我讲讲话比较大声呐。嗯。好像找些机会就故意整不是整理一下这样。监所的监护人员管理员对监所的管理本来就是这样，搞不好他们还认为对他很客气的，搞不好他们真的以为他对他是比较好的。但是也有好的啦，有这个是我看到，但是平常阿扁也认的时候，有些人会对他是很好的，因为毕竟人哈、总是有些人会对他比较那个嘛，但是也有人会比较表现哈、就会对他比较凶一点啦。啊，显然伊今嘛也一天带油八十遍。伊第一届撮药时，拄个他讲的吼，伊唔知影嘛。啊，隔天讲陈建儒来看啦，啊，唔知影他讲着啥陈建儒。什么人？什么人？立委陈建儒。啊，陈建儒哈。好，跟他原住民下面笑。不是，陈建儒。弱势代表。弱势代表哈。爱撮就讲嘛，啊，不撮就看着。啊，边个气人呢？意思讲哦，我撮着你甲讲嘴，啊，你讲做无尊严的，我是总统，做无民主的。所以当时第一摆伫白龙，是第一届有足介意的啊，起码八十几摆啊。体力恶化嘛，会是会清搞的，是因为他的射护线坏掉嘛？不是脑用各种药都没有效，检查结果都不是末梢的问题啊。不哦，是这的问题，是脑的问题，控制。不是，今晚怀疑是啊。我特别请教一个问题哈，因为一般如果他这个样子，他不知道这算不算射精是？他们是给他用纸尿裤呢，还是用一般的？一般的内裤啊，一开始嘛请一般的内裤啊。他没有用纸尿裤，不是比较避免这种状况？纸尿裤改护颈啊。这主要故事，我那个家属买入去啊，啊，郭长光拜托那个郭长光是那个陈昭之娘，因阿妈那个台北医院的副院长嘛，啊，就拜托下面有业务往来的那个供应商嘛，我讲啊，恁公司会当比较俗的无吼，你阿边啊爱用嘛，啊，把价格压低，但是有打折也是个负担啊，因为滴滴穿的滴滴处理嘛，现在不阿边啊那用的那边讲哈，嘉玲，等一下我们先进个广告好不好？来，先休息。后来就是一定要用手借的，对。可是就是说送的来不及，还是会送的来不及。本来好，欢迎回到现场，用纸尿布都不够哦，不够了。我们有帮他送，就是说家属委托我们送水跟送尿布进去。那本来只有送尿布，后来要尿布再加那种尿片这样子，因为吸水量不够了，那尿布很贵，啊，所以哥用下那。节省一点开支这样子，其实因为我们然后越来那个送的那个频率越来越频繁这样子，嗯，啊，结果那个水哈，就要愈上愈少，时间隔得越来越长。你讲伊因为伊流一直流，无法度控制，然后就要变作控制伊啉的进水量，啊，他不敢喝水，对，就是我们很担心说这样他的肾脏会坏掉，他就。情形就是越来越严重这样子，那其实他是漏尿是这样漏，不是说像小孩子然后拔尿的时候，他不是进一泡尿，然后一次把它漏完，对不对？他不是，他就这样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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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完全水龙头完全没有作用的啦，他感觉不太出来，可就一直漏就对了。对对，他水龙头都不好啊啦，对，他没有办法用意识来控制。所以一直刚爱用龟，爱请龟娘纸尿裤。
几年我是唔知道，差不多七十几遍的。那个。您一届送还送偌济哩？几箱的啊，几箱，一大箱，嘿，几。那多久？多久？那个厂牌不一样，就包装就不太一样，这样子。可是每一个月还是不是每个月？你知道成人要用那个，对家庭来说是一大负担，而且你不穿尿布，然后还有尿片。然后其实因为你这样子还是不够，因为他有的时候翻身或干嘛的时候，他会弄到床，那你洗床垫不可能嘛，所以你现在还要铺那个塑胶垫，然后再铺床单，然后再铺那个一般是用尿片，然后再穿尿布，然后可是随时他都会，就像我们女生有那个月经啊，生产的时候要那个产褥垫什么之类的这样子，对，那所以没有办法用药物控制他的收缩啦那些，所以后来他不吃药啦。那个药物没有办法控制，因为是大脑受伤，大脑萎缩，所以你使的那个功能就消失了，停摆不作用，那所以你的大脑不可能再长回来啊。郭医师，咱讲一句哈，那个退一万步讲，那安内经营够不够绑出来？会动啊久？动啊久，每个医生讲的不一样啦。神经内科医师有人讲，伊也是那个叫做 FTD 啦，这种讲很不好的一种大脑的那个萎缩症哦。用超过五年啦，啊有人讲三年啦，啊嘛有人讲一年啦，哎反正都本一个医师拢，每时迄个寿命讲拢不相关啦。嗯，就生命的自然死亡。所以什么是十五个医生是完全没有其他意见，对不对？大家的共识就是这样。就是说要他的病在里面是一直恶化，要出来啊，等于给他居家温暖疗啊，哈，就是家庭亲情给他温暖补贴，快也活化也。所以都没不同的意见的对吗？对，十五个人全票通过。啊！伊大肌肉严重，大肌肉滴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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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滴嘟啊，系啊！啊，所以人讲上面迄个郑新柱啊，伊讲伊第个入去，起码叫我变电视啊！怎样讲？啊，你电啊！电新柱嘛，电新柱电！我他妈电什么死？啊，这么严重啊！而且这种病它会呛咳，对不对？会呛咳啊！因为我有一次跟柯文哲医师吃饭的时候，他就谈到阿扁的状况，他说下一次阿扁再出来，他说如果没有保外就医的话，下一次阿扁出监狱就是坐救护车啊。为什么会坐救护车？是因为一定会呛咳，他们的呼吸，然后吃饭的时候就一定会呛到，然后就会呼吸不过来。嗯，呛咳，因为你有神经肌肉疾患的病人，比如讲帕金森氏症啦，就手会抓人，只拢肌肉控制不好，拢会去砸掉嘛。阿扁也是，佫开过刀嘛，开过刀了，那个地方可能有结疤什么东西，因为牵扯到咱人的控制，对，所以当然两个因素嘛。那他的手抖是什么原因？就讲我变弄只来啊，啊手抓到偌厉害，抓到安尼抓，伊就有当来一个字了，啊较袂抓，安尼讲做，因为假啦，啊有当你是，啥物人家字？不啦，伊家己字了啦，好，还是讲伊咧讲话时有当会稍微停一下咧吼。伊是讲啦，较专注咧讲房的时才会停开咧，所以你讲做假，你讲别给你抓啦。其实迄是差不多，人工对他差位嘛，对错。啊，九分钟会差几个？哦，因为用迄个频率来测哦，敢那过十个人呢，伊会用迄个频谱仪哦测哦，看是真啊假哦。嗯，民众会用迄个测。那假看会出来啦。九分钟过十个是安尼呢？对，都安尼错。可是他就是还是会有间歇性啊。对啊，还是间歇性。你刚好比阿扁岁数较侪。伊敢那叫我几岁啦？啊，人头毛乌哩白呢？这点嘛是一趣味代志吼，因为我就讲，总统，我头毛乌白啊，啊你乌的啊，摸你证未歹呢？你当时嘛在那讲什么证？我未记，我讲社会上就是讲，总统你证未歹呢？来微微笑，那个机隔壁那个，伊当时个的电副典狱长，那苏副典狱长，哎，讲我做总统时无认真，只头毛够白个。伊是讲生笑诶，讲生笑诶。哦，讲咧，阿个副典狱长讲，我着做种东西无认真做啊，所以头发骨乌诶着掉。哦，你安尼做认真，伊嘛无认真，真嘛无认真，真嘛无认真。我是566。我本来副典，我本来副典狱长出代志嘛。对对对。你副典狱长就是为了阿扁要移到台中，保护部那时候就调一个去负责处理这个事情的。啊啊啊！对啊，出事。人即马咧讲，哎，人拢漏尿，干咧头毛乌诶。啊，你安尼漏尿，啊你小便那么正常，你头毛白干咧，哎，真正伊头毛乌诶呢。是啊，我问我总统，你有染发吗？我问过啊，总统有染无？有变染啦，无染啦，有完整诶啦。嗯嗯嗯。啊，所以我就有甲同事讲，有人讲要退休啊，我头毛乌变退休，头毛白到变退休，头毛乌退休。啊，伊这个记忆力诶，这个衰退啦，但衰退了佫比较较好啦。因为我常常我袂记哩，啊，伊佫会记一寡政治面，佮记会条吼。伊佫几年甚物代志，佫会记会条。嗯。啊，伊叫做
较远的记掉，啊近的都卡袂掉。譬如讲什么？这很像老，这很像失智症的，还有失智症，他是失智症，失智症啊，失智啊，他脑退化失智啊。伊讲伊智力伊个损伤愈来愈严重啦。嗯，啊，迄个陈先生甲做测量，我找心理师里边甲做测量，讲伊智力、伊记忆力是，那一般的这分布吼，后面5%啦，后面5%啦。嗯嗯。我五花都标过后来，那我们存两百年。可是他认得人呐、啊，认得人还会他叫回出来。他会一开始的时候，有的时候会认到，他会想一下这个人是谁。譬如说，他那天看到汪本武的时候，他就一时叫不出名字，然后对方就说啊，我是谁谁谁了，然后他哦对了，想起来了。那可是他在跟人讲话的过程中，譬如说他跟他过去的幕僚说啊，谢谢你过去几年的帮忙哦，然后像过去哪一件事情的时候。他就停了，他就忘记了，他就忘记那个事情的详细内容，然后才又转回来说啊，反正总是谢谢你的帮忙。就是他的记忆力其实是会有中断的时候。我觉得他有时候，我那时候在想啊，所以说他的记忆力不好，对他会不会是一种保护？我觉得要不然想起前尘往事哈，他帮过的人，他提拔的人那么多，最后给他开枪的人也不少哈，啊，记得这么清楚。你理想外属，有时候我们很阿 Q 想说，没得刚好，给别家，搞不好也是一种保护啦。我妈妈就是失智症啊，那我们很高兴，她现在的状况就是说，她记得都是美好的事情、啊，都是她现在留下来的记忆都是快乐的事情、啊。那很较搞，就是失智症那较搞，只有好的。像我从小到大，我很少听我妈唱日本歌，因为她是七十代出生的嘛，她现在都会唱日本的歌给我听啊。我几十年没有听她唱日本歌啊。就在小学的时候学的东西，过几年都回来了。是是。有人讲失智失聪是呢，是上天哈给人的保护机制。失智失聪，你慢慢，你每次你讲过去不记得嘛哈？啊，失聪就讲别人讲哦，那家里面你用听无嘛？啊，失慢慢的白内障对不吼？你有物件看不清楚啊。所以老化是一种自然保护作用。有啊，有太太跟先生讲说，他要不要去除皱什么？他说等等等等，我就开药看不清楚，所以等等，对不对？这不差嘛，对不对？哎呀，不是讲。不是讲你只在乎我的眼光嘛，对不对？你等我一下。他边讲除了记忆力问题吧，对不起，一个是别的失语症，就讲伊明明啥子物件，啥物物件都讲不出来。伊的名词无起啊，就讲伊的大脑，按照陈春生医师讲，讲伊里面的记忆库长啥物件，但是意思传达出来的路线断去，所以这不要伊讲不出，不要，讲不出来。因为失语跟失智有时候会连在一起。伊虽然讲记忆歹去，不过伊的思考并无歹去啊。但就说他很用心，就举一个例子，就是说伊不是讲要找我们妈妈去见他嘛。然后在这个之前，2009年开始，我们就是都有跟他通信，从他进那个看守所之后，都有一直在跟他通信，然后笔记。阿曼去上班去监狱的时阵嘛，是爱写些清单啊，写些一些不见。什么叫做不接见记录清单之类的都爱签名啊，现在会阿姨在笔记对照以前的那些信件，然后后来我们进去见他的时候呢，他根据一些蛛丝马迹，根据这些笔记，他可以只说你就是谁谁谁，你就是谁谁谁这样子。哦，这样子哦。对，看笔记就这个认得出来哦。对，还有一些判断，我觉得他很聪明哦，啊，很用他，我最主要是他很用心啊，他想要感谢这个人，他把这个人记起来啊。哎，啊，不过伊那手错噶，你跟我录下集，下集弄迄个啊，弄迄个那个抖抖抖啊，那抖纹啊，而且都是在右上角那个地方抖得特别厉害。因为有的控制，神经的控制，改下是弄错特别厉害呢。是，所以是错啊，错到尾也看无啊。安尼吼，那柯文哲有讲，其实阿扁也放回来，但是问题开始。对啦，我讲，我他在讲，一开始我讲。伊等下即前面这几天可能是高危险期啊，伊慢慢起了有精神了，无搞不好就想不开了啊。啊，另外就是讲，他讲啊，你中间有七两那个狗啊，你处理不让他狗啊，啊，伊妈妈、因太太、孙啊，弄老弱妇孺啊，啊，伊要做，你行动都不方便的呀。哎呀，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如果有区别挑，跟他比较好相处，他们家没有看，比较好，我看到家用的那个普兰罗。我刚刚讲说阿扁啊，一分钟手错几啊十个哈，这是以2009年，阿扁啊，他写信给台湾大地文教基金会感谢，好这样，那当时阿扁的字体应该都还算啊，就正常，就他以前当总统的时候比较工整，但是你要注意看，到了最近
到了最近，你就知影讲错到偌严重啊！由衷感谢，这毋知写什么人哈、哦？嗯，好、哦，错到足厉害，你有感觉无？嗯，重修。哦尽速安排会面，个比这个严重，这个不算严重。啊，好好好，所以你讲话要叫伊写文章，我看他也有困难了哈、嗯。那咁有影讲阿扁啊，你怪讲迄两百万，感觉家己安尼无迄个行情。啊、你有看、啊、你有看《中国时报》哦？我知啦，迄两百万是佮你佮你讲股交片股款面交保伊佮纳钱嘛？对啊，系啊。啊，伊感觉讲两百万，黄令麟都已经几千万了，我那两百。哎、欸，听迄、那个。我是听讲是认为是检察官的善意啦，哎、欸，检察官让他比较好筹钱，也衡量这个两个状况，一查讲也是那种冻结嘛，嗯，哦，啊，你要叫伊讲几千万，可能拿不出来嘛，嗯、所以检察官批示两百万了、啊，嗯，是。啊，这样他再生气的是点，生气的点是什么？没有，后来陈志忠有否认啦、啊，说没有这回事、啊，他没有生气的、嗯，没有觉得说两百万是侮辱，没有，没有啦。其实我问其他人啊，伊讲他们认为是检察官的善意，查讲伊真正真的是钱都被冻结了嘛、嗯，而且家里没人收入，包括那个赵建明，他看病都是义诊呢，好像是上次的案子是关系是吧？对，是检察华院判决。他在门楼，新楼医院，那是义诊收入吧？没有。这是纯粹服务呢，就义务服务，义务了。哈，医生已经弄义务的哦，啊，伊生活面啊，是啊，所以我们在生活对待来啊。哎，陈迅不是？无啦，今日讲是伊甲陈迅加起来有几啊十万，到要上百啦，有啦。无，伊是甲写两个人加起来有百五万。嗯嗯嗯。那我想问一下，就说啊，是，但是咱个即马知影是赵建明，其实拢义务的。诶，拢我毋通听讲嘛，真啊。可是他不是当时是义诊，到现在已经六年还在义诊。不知道，不知道。应该有一段时间是义诊、嗯，可是后来应该有收入啦、嗯。我想问一下东豪，就说现在必须一个月之后要再做一次评估嘛？所以还是原来那十五个医生去做评估吗？不知道，不是不一定。他通常来讲哈，因为这个程序通常来讲哈，就是台中地检署嘛，然后还有台中监狱要去做检查，检查的时候他可以用台中荣总也可以，但是因为那个高宏常跟那个是那个陈顺医师，对，他在那边，你也可以委托高一或者高雄长庚来做。那一般来讲，这是一个走场的程序了，因为大概不会一个月就把它收回来。但是以后第一次一个月，后面一定是定期，他就会去追踪嘛。嗯，因为都是这样在做。对啊，因为你那是可能这个是标准程序的。对啊，可能也没有那么快好吧，就可以回去了。你如果有大老委说有失智症，失智症目前是没有办法没有药医嘛、嗯。然后通常来讲，像我们家里有失智症的家属就知道，那个失智症状况会随着时间会一直恶化、嗯。那每一个人出现的并发状况都不一样。不一样。Yeah. 那问一下，他现在在高雄是谁负责他的医疗呢？现在正在筹组，所以那个陈顺胜去筹组，大概找了十四个还十几个医生，包括高雄长庚，还有跟那个高医。医生这样子，嗯，那抽出一个跨医院的团队。高雄不是嘛？有荣总，他没有找高雄荣总。哦啊，那他说因为介乎的关系，香港之医院跟荣总，那大概荣总加个爸，所以没这次高长跟那个高医啊、嗯，说如果需要住院的话就住到高医去，因为高长没有那种介乎病房吧？那你就 对，嗯，是高医荣总。所以关于阿扁啊，以前先的吼，那讲到政治，哦，大家拢讲伊是政治政治动物，对不对？哈。那伊个以前个意志力嘛足坚强诶，对啊对啊。伊爸甲我讲，伊选举诶时阵，迄活力偌强，你知道？伊一天办36场，哦，36场，诶，伊36场可能拢附近嘛，啊，因为你知道总统个车其实是有交通管制，所以咻就要到安尼吼，可是还是活力十足。对，但是伊关到即马，你感觉伊个意志力安怎看？有消磨无？有强磨到已经磨到？有啊，所以尾啊有访客入面讲叫阿扁爱忍耐，爱小爱。了解别个国际形势、台湾形势，出来先要阁拼吼，要阁台湾要独立建国啊啦。讲到像川普讲几点钟，阁变讲我已经有够啊。伊讲我应该做，我要替台湾做了。我应该受的迄、那个一直讲迄个十字架也歹啊吼。伊即马唯一的希望就是跟家人在一起，弥补以前的对他们家人的亏欠。哦，伊有安尼讲哦。伊讲啊，伊讲伊孙仔来看，讲，勿带一个看啦。讲。迄阿公什么人？伊是讲迄个老伙仔什么人啦？嗯，袂认你啦。孙仔唔知。系啦，佮咱咪伊较细啊，是啊。伊感觉讲听迄落啦，但是阿扁啊，正刚刚头讲伊是讲，伊亏欠家里很多啦，所以人讲要佫叫伊佫做咩东山再起，佮咩政治安怎？伊讲伊无兴趣啊。
我该做的我全部都做了，我已经一直工一经一种就不该叫一种走啊，开地摊做全部做了，我该瘦的都瘦了，我现在就是唯一就是对家里有亏欠了，也还弥补的囡仔啦，啊个弥补的孙啊，伊孙啊袂认讲，这老伙仔什么人啊来，因为伊孙啊袂认伊啊。不过像以前我们跑阿扁新闻的时候，都对他的特色很有记忆，就是他的手永远是热的，他的手从来不会冷过。对，而且他很有力，跟你握手的时候就是扎扎实实的握，而且他眼神，你看他虽然戴了眼镜，可是他的眼神其实超锐利的，就是有的时候你甚至会觉得，哎，他的眼睛有一点凶，可是你看他那天出来的时候，他整个眼睛几乎是涣散的，就是他没有了斗志的那种感觉，而且他后来很多朋友去牢里面看他，他的手永远是冰的，他的手再也没有热过了。就是他的身体的状况，的确，这跟过去判若两人。因为台湾监所的环境就是这样子，对，所以台湾的监所，我说插一句话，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的监所你很难做教化的工作？那个环境本来不可能教化。监所是这样没有错，可是恭喜来，我再讲一次，不是因为他陈水扁，是因为他曾经当过总统，要有总统的一定的礼遇了。嗨，来，我们先休息一阵，好不好？你阿妹现在在拍人愈乖愈大个，啊愈乖吼，佫愈愈用啊。欢迎回到现场，问一下张小姐，我刚刚跟东豪在讲说，啊那这是乖姐，啊那总要规个身体乖切嘞，啊像有诶。我迄歹人吼，愈管愈大条，愈大尾，安尼个身体个就好，出来个在作案。不是这么讲啊，大哥在里面本来就会有里面的潜规则嘛。有吗？你们有看到吗？就是说，我们碰到的状况是说，某个立委关在也那时候也关在里面，然后我看到一大群人去见他，就说。就是装笔挺的，一次是三个人嘛，然后可是他们进去不只是三个人啊，而且还有那种企业大老板什么之类的这样子，好像我知道你在讲谁。不过我要讲一下哈，那他们吃的呢？吃的这个我不知道。哦，我补充一下，在里面就是鼎泰丰喽。小笼包，鼎泰丰是在台北监狱。我跟你讲，那时候我们送餐第一天，那个妈妈都很害羞，然后。那时候大家记者都很兴趣，他到底送了什么东西给他吃，然后所以大阵仗的围在那个监狱外面，那个大摄影机什么的，妈妈就低着头就冲，那监狱人们都 let me out 嘛，我妈妈就是 let me in 这样子，然后他们是没有拍到里面的内容的，就隔天出来那个报纸竟然有鼎泰丰有什么什么之类的，这种就是说媒体制造业就是这样来的。对，就是说后来我们才会写那个送餐日记，说哎，你们这样猜来猜去乱猜，然后乱报，那干脆我们写给你们看好了。是这样子来的。东华刚才补充，因为像刚才讲那个，应该去台湾监狱服刑的时候，他的立委身份是没有消失的哦，所以他的状况很大。有些没有立委也是。那个只要外面媒体没有看到，那当然就再说嘛。那当然按规定就是三个，一次会面特见也好，就是三个人，是标准的。是。那这个郭远，像阿扁啊，郭医师，这里阿扁啊哈，他碰到一些政治人物，譬如说啊蔡英文啊什么人，他都还记得一清二楚吗？那见得清楚，不过那时候我都自动回避了。因为我不想要听那代志，告诉你哦，那代志我就不是我就嫌疑。所以很多记者，很多我都经常回避了。其实做这人，其实受到阿扁啊，你做总统的时候你栽培呢，我知道，都有收他的钱呢，政治现金呐，政治现金呐。啊，也抱怨讲啊，什么人无去无去。他其实没有来的，所以我讲阿扁啊，真的有点异于常人啦。比如讲，买 A 曼记得哦，黑龙缅甸万象，啊，后来一拖，跟他控制不了嘛，跟他引起一些问题嘛。什么案子？美牛案嘛，美牛的。2009年美牛要闯关的时候，哎，有诶无嘛吼？哎，一个替马英九讲，哎，你去找柯建铭吼，啊，甲王金平啊，甲上讲，一直讲给马英九建议怎么处理这个事情。我总统，哎，个海干呢？你搁替还乐讲，伊处理不了。你头壳歹呀？你唔讲。我头壳歹，我头壳歹啊！我真正头壳歹咧，我讲真正头壳歹。他没有个人的恩怨。他没有恩怨咧，哦，真正是我。伊讲啊，这国家大事啊。这样啊，冲过去，台湾人民受益啊！哎，我但是一个海干要死，你搁替欢乐？对，像我有哪嘛批评蔡英文，我讲实话有批评啦。我啊，蔡英文啊，要甲伊讲两句啊，你做好代志，开心我当不归宝嘛，对不？伊意思讲说，啊你也唔知人无咧记我，你太常批评。我咧讲咧，我猪八戒呢？所以吼，啊不是我，不是讲我咧讲咧，陈顺胜、陈肇始进来讲，阿扁啊出来吼，绝对袂甲马英九报复。
嗯，哦，这人是真打扮的。啊，对啊，我们平常人都会觉得说，我拿出来就给给我给你洗下给等来嘛，还是讲那，不是跟我讲尔嘞，陈小姐承认出来讲，阿扁来真打出来，讲伊来个掌权，有人讲伊来掌权啦，当然伊无可能啦，但是讲伊来出来，伊未报复啦。其实吼，一个绿营支持者对伊下批去吼《中国时报》。下批去有蔡英文，对啦，下批有马英九，对，下批有金溥聪，对，是很不能谅解。我知啦，我人真的算是示弱了。等于他讲来讲，他有些地方其实是在帮他们啦，以前你讲帮伊，等于帮台湾人民啦。所以我自己也不能接受呢。我这个怎么会这样子呢？你看那定义，我那是示弱嘛啊、哦。但是阿扁他自己的逻辑哲学，因为做台湾事，伊做好太阳行为，太阳行为，做好太阳行为，像讲阮上班啊，拢妈妈自己。出钱的嘛，然后他就跟我们特荐的时候跟我们讲说，以后你送馒头就好，因为他知道我们圣山有在做胖做馒头，伊讲你卖不要过去买胖啊，恁做馒头你都送我馒头就好啊，配合你心很体贴的，对对，嗯是啊，因为出位今麦都吴淑珍嘛爱人顾嘛，那陈水扁嘛爱人顾嘛，啊妈妈嘛做老啊嘛，对啊个啊对。带人来安尼，对，啊，其实这拢爱钱嘛，拢爱钱啦，吼，啊，就本来是讲啊，媒体的揣测讲啊，可能爱陈信宇多付一点的，结果嘛，至少爱十几万，吼，那当然，今天陈志忠有否认讲无啦，迄不会让姐姐全部负担啦，吼，因到咁要钱，无啦，迄当时我嘛甲变讲啊，陈志忠安尼来来去，这钱啊拢无，是不是陈信宇得咱倒的？啊，变个安排呢？我给出去都人约，他还佫叫人出钱啦，嗯。一直讲未使甲早囝早囝退，啊！伊人嘛有囡仔顾，人嘛翁爱顾啊，厝嘛是爱付房贷啊。一直讲太早甲了啦。所以我伫遐听啦，做猪八戒，因咱用咱平常心讲的代志哦，阿边还没想过无人管。你无甲讲，哎，我无爱甲伊救啊！我本来无爱救啊，我叫伊卖拍个下集，我就输液啊嘛，因为病就好去啊嘛。但是尾啊，我当然佫有我的头路来。是，啊，我意思讲啊，因兜都。因为我知影伊即马你用查扣嘛，钱拢贵，全部查扣嘛，全部查。啊免啦，迄啊需要费用免啦。我唔知咧，我唔敢问这代志啦。那他知道李秀莲为他绝食吗？啊，伊嘛就讲买来讲，死那要死死者，都莫去拖别人啦。嗯，伊就是安尼啦。哦，啊，伊嘛才感动的啦，但是伊讲不要啦，你无需要替我做这代志。啊，李秀唔是定来去遐看，定去遐看啊。跳一个月去一个月两百啊，六年来没。所以尾啊尾啊，黄浩雄，李副老师讲是真的，这个部分有情有义，对啦。尾啊，黄浩雄入去看，啊，昨讲奥斯卡登照嘛吼，啊，佮昨讲伊拢四年来拢困大脚，拢无迄个心咯。李副嘛，当我面个歹呢，我定来看你拢无讲啦，啊，你有可能唔敢讲啦，啊，变人电脑找你啊，伊来讲，第伊叫来认啦，伊袂讲，袂甲部署示弱啦。伊敢有主张陈志忠阁选入位？伊位是无主张啦，但是我侧面了解，我有甲，敢那爸咪讲过这代志。意思是讲，伊尊重囡仔迄个，囡仔若要选，太早可能袂使选。嗯。哦。嗯。所以以前你讲，人讲叫志忠卖去从政嘛，意思讲志忠本来就无想要从政，是因为伊两歪了，变做我卖爱来替老爸走走。嗯嗯。哦，啊，囡仔若要安尼做事，我伊就支持囡仔。嗯。伊讲叫一定要做一段，但是伊未反对。啊，你感觉伊未来会去用关伊袂？诶，啥？阿扁啊，伊给他一个月啊。这都要问曼谷啊，因这做总统人。伊来好转呢。异于常人的思维方式，咱不知影。哎。阿扁啊，这变况会好转。你感觉阿扁啊，头壳拍了较严重还是啊？马英九。马英九是新派。阿扁是他个派，马英九是新派。